大家好，我是玩飞机，来张先生帮你测试你的这一台 A600，啊，那你开着就放在地上，啊，你现在对频道了，哈，对频道了，哈，接电开容器就对频道了，你看一下哈，先测试给你看，注意看一下，右边翘起来，打左边翘起来，打升降舵翘起来，翘起来下降，都有看到哈。好，那方向舵，看都有，我看到有在动好，那来看一下，我只要马达一转之后，它就6G 模式就会启动了，看一下马达。你看它在修正了，有没有看到6G 模式刚刚都不会修？6G 模式很简单，你看它打负1，它方向都会一直跟着动，有没有看？它在做联动了，但是3D 模式它就不会了，它就是这样子，都帮你检查了，不然你没检查的话，有的时候有哪个伺服器不动，那你就下课不用飞了，有什么问题跟我联络，看一下。加油门的时候，你看它的升降舵会跟着动，你注意看，我没有动升降舵，有没有看到？它固定联动的，它知道你加油门要起飞，它就拉了，好，谢谢你，张先生。